高，得再再欠点。台车，分享杨安早起晨风万顶，杨安顶顶是一杠零杠零九组，拜只好天金融上帝。此时这道分担点钱的超新旧，羊皮落在东台城里，沿路还回到天宁一个五谷马祖跑出生 ，QQ 平安顺时。来行三拜礼，拜，再拜，三拜，礼行。我们绕境了哈，或是大拜拜之前有一个祀天台，就是向上苍报备，我们这个庙的一个活动的开始，啊，请上苍保佑我们。早就信主上香，深信祈祷，天主公出外出发嘞。卖叫靠着迄个。没啦没啦，来。哎，无，你春节抢票嘞，多麻烦嘞！你春无着格啦，爱收菜啦，啊，搁一尊啦，三尊都好啦。为到了办五福妈祖跑出世，感到旧庙嘅神明，像系关谷三太子，爱善事了掉，独来提浓烟。他个唐公不冷眼前庙主动时节，因为新藏狗新桥派会顺势，早就了办超新旧，还铁皮打出来，也两推新桥差。孔虚之斗准备救命马祖坡上桥。信众轮流将台马、二马、三马、千里眼、顺风耳抢出来，各项目各抢上神桥。两场骑马跑和全球轮流参礼，天盘内这把38年的马祖跑如此坎，正式出发的。较早是因为拢去大陆，吼、哦，去大陆挂羊啦，大陆是挂羊。啊，咱台湾，阮有做过北部的北巡，南部的南巡，东部的东巡，拢做过啊。即摆第一摆做咱西丽即间娘妈做这个行会安尼，吼、哦。啊，即摆爱坐几个钟头？阮拢总是差不多40个钟头啦，40个。有差不多38间庙啦，38间的庙安尼。当年求了张年十六，庙方为种点高的方式，强势马祖坡出巡时间，举办独立求了半年九年，也是在每度后黑秋天高峰之前，村民希望强马祖坡到中头孙可拿，帮助作物就好收成。看到马祖坡新桥头前的两扎，每种人按走两扎，目的是为马祖坡第二头。对全球的图案符号，还了解一道相关的信息。我们最下层的那一部分，你们现在上看到那个图案呢，是我们的双龙对冲天塔的一个造型。那第二层呢，是我们的那个八仙。那到上面那一层呢，就是介绍我们的公民还有我们的主神。上面呢写着国泰民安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所谓头灯，那就是在整个队伍里面走在最前面，指引整个队伍的方向。那在沿路的过程中呢，有很多信众呢会来触碰我们的神教，哎，对，因为在经过这些敬教等等仪式之后，这些神教几乎就是有灵力。那我们一般民众就会相信，神教呢在绕境途间，我们只要可以碰触跟我们的神明有关的东西呢，就是可以获得这样的那个福气，这样可以沾染一些福气，那可以。几路信徒都准备好安坐，摆了金发炮竹，献发各自的养家。马祖婆还梦到，祝阿婆冉冉出头，毛毛鹅，身心等人。除了小朋友们的，也是提防红的态势。
大家拢准备个五个、三个来拜啊，请茶。晓啦，保平，大家安尼拢丰收啦，大赚钱啦。春雨地界如虹，绿绿稀稀，到了九秒，心跳不停一下。无论龙轮太细，都相随在口袋。祝福记得相信，妈祖婆为福祉记得带来平安。挑起很多全民最挑战，不但强大挑行，为妈祖婆开路，还独走垃圾，前提路中。全条当中还有两只出镜，咁咁样白插，全台湾最大嘅乔千古，很多人都系大家注意嘅焦点。我即系调研讲六国办活动哦，即系中国可能出门，后足有特色啲啊。即个大西门加一粒啊，有大小个你有看，超过五六粒嚟啦，五六粒啊，即嘛六种出来哦，拍嚟五六粒，种起来就气氛就佫无同款啦，佫增加流量咧。但为着吹大挑战界，还有不杂讲界金丝钱，来到去砍布笋，是系就动亲界历史关系。后场我先拍过了，拍落拍心情啦吼，啊，伊话这班员拢总拿这兵器啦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武器就对啦。我是阮拢对，阮拢都做了心情啦。阮武馆算，吼、哦，他算先锋就对啦，先锋的啦。爱开路安尼，哎呀，开路，啊，就是拍，全了，落雨就拍，啊，后场就是对阮对阮行。当初祖先都掠开垦的时阵吼，台湾还没有设置这块地区，甲西村按摩设官治理，哦，就是你要保护自己，就只有靠自己的力量，所以征讨，哦，总体开始一个强师傅都搞，都搞军体，哦，哦，搞军体要搞兵器。搞赛青，那时候是招安客的师傅，大部分都是从沿乡过来，当然，台湾那里流行讲，阿神赛一派，另外一种金神赛，佮一派，变两派去，老高雄屏东嘅六队群众，是到去看美系之家的铁土红，千唔到嘅文化体力名词。连着有出水海了富美海打出来的流费，包含内四楼、二轮、轮背、二十五只钟头，都是切砍的范围。特别的是，两百出水还很多的四楼、轮背之外的土库区新种子钟头。你新种子吼，本来是刚刚讲为拢上链的吼，算轮背向，而且大家实验一百九百年做台肥，万州台肥，啊，这边了新起咯，新种啊新种子甲讲为是割开。所以变作讲，根本是各来土库管的吼。哦，啊，其实新庄主持完了七坎下底，一种就错啦。啊，七坎，因为到祖先是开始人讲，啊，讲的意思是讲，日日清净，到一家蔬菜，啊，家的蔬菜叫七坎，啊，家的蔬菜叫七坎。啊，所以七坎是一个人类学来讲是文化地理名词啦。哦，到七坎甲本的吼，真叫七味吼，嘿，变成。嗯，后面吼，后背面的一个习惯啦吼。对此坎也是此坎的天意，当天意就无形中的功法。不过，尊念着的行业，对妈祖婆的信仰老尊崇，一切都无变过。妈祖都讲吼，对你来讲吼，算此坎的开垦的因，拢是普遍的信仰。就安卡哈，那祖先对台流过了台办开垦吼。哎，侬讲，唐唐山来了吼，唐山来了，侬哦经过讲的，黑水沟吼，无飞机，啊无飞机要过来这一段期间吼，通常都要抢海信吼，就保护这个航程平安的，啊海信大部分的信仰都是马祖的信仰，好，啊俺的泰流吼，我的观想。嗯，大家山顶，嗯，大部分拜关帝爷，啊，莫是五显大帝，吼，拜三信啦，吼，啊，嗯，两组嗯的祖先都太流过来要拜海信。早起四楼七坎是住两间妈祖庙，
就见天议论起强马，那就见出黑底白，地盘马祖坡就起砍改，西路五峰马，就把三十郎言之前用一秒是用无悔。第二摆放烟过后的冲锋飞向，还那很久历史正义。议论就天中的马祖信徒，每早早出地，总挑以海外素材等奶奶。我接七间嘛，我接个武藏的面卡的妈祖的肉干，你阿个老呀？前底我就做呢西藏底无法度，个硬无几多太真啊，那个接落个欢迎个接办呢。今仔日搞这个这间庙。咱竹田宫哦，这是百几年前代表阮七坎的绕境的七坎妈。啊，今仔日阮拄行到这个所在，阮嘛邀请七坎妈到阮的绕境中间吼。这阮要开始行哦，祝大家祝和祥的和谐安尼哦，这真是历史性的一刻啦。嗯。信徒上站看七坎妈。对庙都的金路老毕沙，每看得到庙的历史。啊，从遐，我因讲七坎妈，七坎妈吼，是讲我因伫咧咧拜妈祖吼，系一阵开始。啊，一阵咧时间，我因能讲差不多道光年间，吼，因为从我金路开始，我话金路就贴梁书道光。遐是因管的钱，因管的钱，哦，你煞出桥桥桥桥桥桥桥好，个阵啊出了。哦，甲时代，人讲出，所出人讲，掠做十桥、二十桥，甲阵二十桥定是嘛，差不多加千桥的，安那用笨的，这条啊，这条啊，甲阵经地卖，啊就无闲，啊就做一渐渐起来，怎安尼？新安三庙的行长行内刘世郎讲的，信徒全程随从，一滴个都莫去到辛苦。你行几工啊？四工四工，爱忝无？未忝，都行都轻松。是安怎？妈祖甲保护，就愈轻松啊！阮妈祖出来，我行一个月嘛袂忝啦。啊，妈祖甲咱庇佑，咱五谷丰收哦。啊，像这回风台来，万宝之牌啊，哦，这都是妈祖有照灵感啊，来甲咱庇佑。最近安坐两日，军林甲二来就提起国舅庙前头美丽天堂宴。中秋是五十只拳头，五十拳五将拳，两公里安冲。锣鼓轻轻锵锵，天花炮直跑上，哔哩哔哩，跳闸歌共娃娃，五公十四个心跳，好共灿烂。俺不是跳个拳头，看起来特别排冲。五福跳俺不，出枪黑不染上穷肉。金锣街上没听过，何须知道妈祖坡准时迎庙安草。我妈祖做灵感的，啊，我心情嘛感觉抱着很愉快，第一摆做这番做有意义的工作，百多年。唔捌做诶，西丽职工，即马阁继续要甲行落来。那明年我嘛会继续来甲咱招安客，啊，甲咱五处嘛游客增值活动继续甲延续甲办落，互伊当年愈来愈会使愈来愈风光。永吉妈祖庙伫浙江省结果后春风，半年前只看出水做农业个清晰，就过一摆出现。唔但抢天降内信徒之间个气力，还个求黑个只看村民个心，对东都彩田乡亲来。也唔单唱起做农业天天，咪系早安客家文化界最普遍。